微笑讲客语，咪咪笑讲客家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许巍老师，欢迎收看微笑讲客语，咪咪笑讲客家。什么是咪咪笑？就是咪咪笑，其实就是国语说的笑眯眯。客家话也有笑眯眯的说法，叫做笑咪咪。希望您跟着我许巍学客家话都是笑咪咪。好，我们今天要学的呢，跟一个观念有关，叫做万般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。不过老实说，在现在多元的社会里，这样好像有一点不合时宜了。因为360行，行行出状元。我们今天就来谈谈各行各业的说法了。我们先从士农工商的士来说起。士就想到读书，读书就有学校，学校最重要的灵魂人物就是校长。校长怎么说呢？高总。跟我念一次，高总。校长高总。那么讲到农的方面呢，我们就讲到了农会，农会叫做农飞。农飞。工呢要说的就是一般来说土木工程的人呢，客家话会讲说做工厂哎，俺是做工厂哎，跟我念一次来，做工厂，做工程的啦。好，再来我们说商人啦，商人是最多的了，就是做生意耶。做生意耶，生意人就是生意人的意思了。OK， 然后如果我们问说，哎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呀？这句话怎么说呢？请问，是做乜嘅呢？请问就是请问，请问，是做乜嘅投入嘅呢？投入你可以说出来。投入，像我们说石头路就是石头路，就是指工作的意思。请问，是做乜嘅投入嘅呢？哦，我是做电脑的啦，我是做电脑的意思就是我可能是做跟电脑有关的东西，像电脑工程师等等等。我是就是我是什么？我是死柴，哎，我是开车的，我是塔古西耶啦，我开计程车的。我是唱歌哎，我是唱歌的。啊，我是跳舞哎，我跳舞的都可以。我是做乜嘅的，就是我是做什么的。其实语言呢，就是一种沟通的工具，多会一种语言就可以多交些朋友哦。别忘了每天准时收看咪咪笑讲客家，按字说，下回再见喽，再见。行政院客家委员会策划。